我说大妹子，你可够狠的呀，你就是传说中的便衣女汉子呀。咋的、不服啊？啊，服，我是彻底服了，我和我的小伙伴们都惊呆了眼。我不要你的小伙伴，我要的同伙。休想，我一个倒下来，好几个同伙的站起来。你信不信我把你踹下去？信信信，要信。水水水，要什么水呀你啊，我还渴着呢。你渴了？山洪上来了，你找个水舀子随便快吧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也太大了。那啥，我说大妹子，你抓我后边肯定有援兵吧？我一个人就够了。完，今儿算彻底交代。我倒霉呀、我碰上你我真倒霉。啊，谁倒霉？啊，谁倒霉？我手扣着水泡着，你训着，看看谁倒霉。行了，你冷静点。我冷静得了吗？我冷静？一边是山洪，一边是警察，你说我这是什么命啊？啊，喝凉水塞牙，放屁砸脚，我跟着。我擦眼泪我都扣不着，碰见个警察还是个女汉子。不是，你烦不烦呢？啊，你跟个娘们似的。说谁娘们呢？说谁娘们呢？不许在别人面前，在大自然面前你侮辱我。你吵什么呀？啊？水，水，水，水！闭嘴！打！江东流，天上的星星看北斗，嘿犬十岁，嘿犬十岁。我不让你闭嘴吗？我再不唱的话就没机会了，这水上来了，瞅瞅。我看见了，还用你告诉我呀？别着急，咱们还有时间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许你害怕啊。我估计啊，一会儿会有人发现咱们。凭点的呗。你慌什么呀？不能不慌吗？啊，马上就没脖了，完你跑了，我带个大金镯子，等别人发现我的话，不得泡得像隔夜的方便面似的，啊？你干啥呀？你干啥？行了，你看这样行了吧？安心了吧？啊，啥也别说，你还真挺仗义，算你讲究啊。那啥，你看啊，这水马上就上来了，那在咱俩被没脖之前，你能答应我事儿不？啥事儿啊？能判我个无罪释放不？你做梦呢？啊，我就知道这是个梦。那你还问？我就试试看你对我有没有好感。你想啥呢？我不是警察的话，信不信我大嘴巴子我扇你？你瞅瞅你，唠唠嗑就急眼，为什么每个人的恋爱结束都是以大嘴巴子收场？走，干啥呀？别管。你这干啥呀？要啊？你要干啥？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哎呀，你是不是要跑？哎呦，你要跑，行，你把我扔下，你跑啊！这么大水，你跑，你给我扔下了，我一人扔下，我多害怕呀！我多孤独，你说多寂寞呀！你跑了，我操！你这个警察，你太不负责任。鞋脱下来。我脱鞋干啥？你往我脚脖上套啊！我让你脱，你就脱啊！不是。我就这一双鞋，你给我赔！你给我点着了，还赔啥呀？到时候有人给你发。你太损了，你太损了。看这样没啊？啊，这就是求救信号。这只泡沫底儿还能烧一会儿。你在这等着，等待救援。你干啥去？我下水，我到那边看看有没有人。那能有人吗？
我找人救你。哎哎，站起呗，我水性比你好，我找人救你呗。你要是去了，你还能回来吗？啊，可以是哈，你分析的对，你比我了解我自己。万一我要是出点啥事回不来，你得救了，就把这东西转接给我同事。什么意思啊？拿好了，按我说的做。不是，哎哎，我说大妹子，哎，我说大妹子，不是大妹子，你不能去啊，太危险了，靠边，这水马上涨上来。哎呀，你拦着我干什么呀？这水马上涨，把它这里，大妹子，大妹子，听我说，你干什么呀？我不知道你为我这么做。保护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是我的责任和义务，不管他是谁。大妹子，你上去，现在就给我上去。现在不是一个失败者在跟你说话，是一个爷们在跟你说话。你给我上去，上去。我不是说了吗？你去不如我去。我肯定能回来。我们在这儿呢！我们得救了！我们得救了！